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妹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 今天想要跟你们分享的是居家15分钟中高强度的徒手训练。那这套运动呢，会强化我们全身性的肌群，所以包含腿部、上半身跟核心都有完整的锻炼。而且这套运动呢，完全没有跳跃的动作，所以对于不想要吵到邻居，然后也不想要做太伤害膝盖动作的人的话，我觉得这套运动相当的适合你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跟着我一起挑战吧。今天的这一套15分钟无跳跃的居家徒手训练，总共15个动作，每个动作40秒，中间休息20秒。准备好的话，跟着我开始。第一个动作，蜥蜴式的动态暖身。我们可以先从瑜伽垫的底部开始，从一个平板，接着一脚往前跨，来到手的外侧，一手穿过身体之后，接着向上的展开。我们的视线可以跟随着手部。那我们左右边做完之后，爬回，稍微的吐气一下，直接往返这个动作。我们最后3、2、1，很好。下一个动作，紧接着来到深蹲的出拳，先给我一个半深蹲的 ready 动作，搭配手部的出拳， ready go。 那我们的下肢呢，持续的 hold 在那边，身体是保持稳定的状态，在出拳的时候运用核心来带动。加油，你可以的，再快一点。你会感觉到大腿前侧微微的酸，最后十秒。3、2、1，休息一下。接着我们会来到轮流的深蹲变化型，往左往右的轮流快大步，接着直接做深蹲，并直接站起回到中心。那你的站距可以选择比肩膀稍微的宽一些，膝盖保持稳定。下蹲的时候完整的深蹲，起来的时候吐气。来倒数2、1，很好。下一个动作是分腿蹲，再加上转体的变化组合。先给我一个分腿蹲的站距，一脚前一脚后。下蹲之后，我们延伸的手直接往侧方做扭转，因此我们的后脚向后跨一大步，做一个分腿蹲扭转，起身时吐气，过程中要不断的意识到身体的平衡。最后3、2、1，很好。稍微喘息一会儿后，我们直接换边进行哦。
加油加油，剩下不到20秒，要注意你前脚的膝盖与脚尖保持平行一致，不要让前脚的膝盖晃动的太多。最后3、2、1，很好。下一个动作，直接给我一个较宽的站距。我们要做的是侧分腿蹲，并且搭配转体的动作，可以从右脚或者是从左脚开始。那在做侧分腿蹲的时候，我们一脚是延伸的，我们的屁股往后推，回来的时候用侧臀肌来带扭转，用我们的手肘去靠近对边角的膝盖。最后3、2、1，待会一样，我们直接换边来进行。起身的时候会感觉到身体有一些晃动不稳是正常的，可以运用一点臀腿的爆发力。尽量落地的时候轻一点点，控制你的肌肉。最后了，加油，剩下10秒钟。来到下半身的最后一个动作，触地的轮流分腿蹲。一样，我们的后脚是往后跨大步，用对边的手稍微触碰一下地板，但要保持我们的背部也是挺直的，不圆背。保持你的呼吸吐气，最后10秒钟。3、2、1，很好。下肢的部分结束了，可以稍微喘口气。下一个动作，来到超人式的停留，针对我们的阔背肌群。我们先趴卧在瑜伽垫上，两只手抱头或者是放在头部的两侧，起身时使用我们的阔背力气将上半身抬起，让胸离开地面。让你的双腿可以自然的离地，在顶峰停留一下，慢慢下降。我们一样维持在趴卧的姿势，下一个动作，手臂的绕圈。我们的两手水平式的延伸，接着做绕圈的动作，让你的上身可以微微的离地。那最主要我们是要针对肩膀后侧的肌群，绕圈的时候可以稍微慢一点，
感觉到小肌群的运用。走到后面有开始酸的感觉了，加油！再十秒钟，很好，休息一下。下一个动作，给我一个跪姿伏地挺身的 ready 动作。那如果你可以直接做一般的伏地挺身的话，也可以直接开始哦。做伏地挺身的时候，我们的背、核心与屁股都是一直线的下去。那推起的时候，运用到我们的胸肌，还有手臂后侧的力量。最后三、二、一，下一个动作 Mountain Climber。我们会做变化型的动作，先做两下慢的交叉平板，接着快的，大概四到六下的快的登山者式。让我们的腹部持续的 hold 在那边，不要让腰部下沉。一样维持在我们的 plank 平板的位置。待会我们两手会稍微的爬个两步，碰到对边脚的脚趾，接着做一个两个碰肩的动作，这样子为一次，两下的碰趾以及两下的碰肩。主要锻炼的是我们手臂支撑的力气，以及我们的核心肌群，在不稳定的状态下，还是维持身体的稳定。平板的动作还没有结束，下一个动作平板的高抬转体，两手一推，有点像平板深蹲的姿势，左右的做一个转体。这个动作特别针对到我们的肩膀肌群还有侧腹肌。加油，今天的动作来到最后一个反向的卷腹以及开合，或躺在瑜伽垫上。那我们的双腿呢，先往胸部靠近，接着延伸出去做一个开合脚回来。那要注意我们的背部一直是紧贴着地面，大约停在45度角的高度做一个开合。
会感觉到下腹部的舒力，代表你用对了肌群。最后的十秒了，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即使只有短短的十五分钟，也是相当的有感，所以这套训练真的很适合几乎没有时间上健身房的你。每一天十五分钟练这套运动就蛮够了。那如果你有成功挑战完成的话，在下面留言打卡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